我三个小孩都要跑，哎，我儿子才4岁，他可以跑完也要跑，然后他就哦，所以他第一次是跟三个小孩还有狗一起跑的，你这样会不会太别扭？然后这样，我最后面，我你，可是我觉得你做你朋友不但要吃苦，而且也丢人面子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会就是要磨练，对不对？就有了第一次之后，就会有第二次，就会有第三次啊。然后他自己就会很有兴趣，因为到了那个跑步的比赛现场的时候，会觉得说哇，好多正面的能量，排山倒海那种袭击而来的时候，就跑去后面还有正面能量，有还是听得到前面鸣枪的那个声音。再怎么跑，再怎么玩，你跑完就是一个完成。而且我们丽兰那个在刚刚在讲说，就是跑完之后最开心的是可以大家一起去吃饭。对，所以就是有一个食物在前面引诱，对不对？就那个 carrot 在前面，我 carrot 胡萝卜在前面，还来快跑快。没有，真的啦，就是你真的吃到饱。你整个运动完的时候，其实那个气氛其实真的是很嗨的，对。然后你会觉得不只是吃的，你就觉得整个活力其实都来了。所以大家约你做什么，你就说 OK OK OK， 很好很好。你们第一次跑是怎么开始的？我一定要知道这个第一个。好，我第一次跑的时候呢，我记得非常非常清楚。那一天呢，我跟曾宝仪小姐一起在吃烧肉，接到一通电话。那是我一个朋友，他就说永杰，我要报那个6公里的一个路跑，他就说希望我跟他一起去跑。我就说你在说什么？我平常跑个2-3公里就快死掉了。所以我说怎么可能？跑的，我可以跑2公里或3公里，然后跑的慢慢的跑，然后留一点。他就说哦耶，我今天有做运动了。结果没想到那一次跑完了之后，就是身体是很嗨，没有就真的很嗨。我们就神经病哦，才跑6公里哦，我们就说那黄金海岸，然后就说什么那跑那个澳洲雪梨，就我们就一直乱，只是讲好玩的。东京马拉松讲好玩的，开心嘛，乱讲有什么关系？结果我老公就在旁边默默的说，哎，你们那么爱跑，那就一人报1项铁人3项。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而且他真的很夸张的是，他当天晚上就直接上网，他这辈子从来也没有上过什么铁人3项的网站，他也不知道这些东西是什么，他就立刻上网，然后立刻帮我们报名，然后立刻帮你买了保险。没有，保险可能是从结婚那一刻就买了，一直买了。找不到方式。对，你看大家是这样子啊。这个是在东山河吗？还是？其实这个是在台东，台东在台东，可是那时候。我真的已经紧张到不行，我的蛙镜忘记带，然后后来我老公临时去买了一只会漏水的蛙镜给我，我快要疯掉了。所以我觉得准备还是很重要，准备是很重要的，就准备太紧张了，因为太训练还要很正。你我们不能跟这个一哥啦，一哥要说起来很轻松，然后就拿冠军。对，真的就是避免受伤的话，我觉得还是要训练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看看蒋永杰这个啊。这个拼命三娘，好，我们要讲拼命三娘的一些运动画面。哨音响起，上千名选手同时跳水，场面看起来超壮观。但上岸的这个身影，让人看了好眼熟。贾永杰一身劲装挑战铁人3项，不仅得游湖1500公尺，紧接着40公里的铁马行程，最后是10公里的路跑才算完成。全程25.75公里，他可从没停下来过。一抵达终点，三个小孩全都扑上前给贾永杰一个大大的拥抱。他这个中间还落泪，然后又迟了一下，可是我一踩上去就从来没有停过，对，就是我没有放弃过任何一秒钟，所以我至少可以给自己打100分。哭了哭了哭了！最怕那个最后那个访问，真的是已经上气不接下气。麦克风说：“好，还要言之有物，你知道吗？真的是很累。我这一次台东这一次是第一次比半程，然后居然就听到第五名的时候就喊我的名字上去，我真的快哭了。第五名，所以来掌声鼓励一下。”老公的愿望越来越难达成了，真的，越来越厉害，就越来越把那个距离就越拉越长。就本来只是像刚刚那个是25.5嘛，所以你老公也有参加，对不对？有啊有啊有啊。他说人生40没有参加过一次，那是我踢他的。
就是你说，就是我应该谁在买保险？因为他帮我报名啊，他报名完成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讲说，哎，老婆，我帮你报名了。然后我就很生气，我就说，那如果一个男人40岁不是个铁人，像话吗？哈林哥都是铁人了。对。然后他就一听就，哦，那就自己又报名。这个爱也很奇怪了，对不对？那真的很奇怪。那还蛮浪漫。你老公是不是变得帅哥哎？哦，是不是型男吗？型男哎，这个。这是我们去纽约比赛的时候，小姐有没有为国争光的感觉？有，披的国旗，对不对？我好难。我还记得你在日本也有一次去哪里？日本是去帮中华队加油，对不对？对。反正你就发现他好像都跟体育有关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现在再来看看 Jenner 的运动画面。25000人一大早就在大约20度的水里奋力往前游，其中的焦点就是艺人 Janet 和国际知名主持人奥利派蒂格鲁组成队伍，一同挑战全程3000公尺的万人泳渡。Jenny 拿下泳镜，继续往前游，终于抵达终点伊达少码头，一上岸几乎累坏。第一次参加日月潭万人泳渡，顺便来拍摄节目，看得出来 Jenny 相当兴奋。这游玩是其实真的是还蛮开心的，因为今天天气也太好了，然后那个水温啊，就是刚好可以适合游。然后其实它也还蛮厉害，因为我中间还休息了一下下，我觉得已经游了超过2公里，然后往上看起来，才500公尺。但是我觉得你很厉害，我觉得外国人没有他很厉害。其实因为我们在拍节目嘛，然后我们后面还拖了一个浮球，然后是为了节目的效果，我就躺在里面，然后就假装他是把我拖着一整场，然后我发现哎，这样子还蛮轻松的，坐在那边，而且我真的很狠的，我那边还有啤酒，然后还有洋芋片，然后一边吃洋芋片，好好啊。好笑的是，因为后面真的是一群人，然后我在那边吃洋芋片，然后后面一群人在跟着我，好像我在喂鱼。好笑，那个画面超好笑的。